你尝一口看好。水黄飘荡，好，行了。别，可能呢。10块钱5个，你不要钱就是给6个。你再要一碗嘛。西安西仓大街悠悠走过了上百年岁月。西仓早年是粮仓，而后渐渐聚起花鸟虫鱼、文玩旧物的热闹交易。到了现在，已然成为能装下西安人生活里所有琐碎与美好的民间市集。走吧，一起去看看这座城市最本真的模样。那个啥，汤三角的芝麻汤的，全炸全的，甜的，甜的。牛肉丸，鸡肉丸。全炸全的，牛肉丸，鸡肉丸。花呀，汤三角，牛肉丸。花呀，汤三角。好吃不？10块钱的。全炸全的。这10块能要吗？在我的手反正不好看，就是这样子干活的手。这就最真实嘛。哎，你说对哈，一点辣椒。现成都是这样子的，把鸡蛋掰完之后把馍掰了，然后把我们这个卤汁才浇到上面。给往这接。下来之后把凉水放在上面。然后再浇用我们的，料。哎，这是用10几种调料熬制的卤汁。下来之后，他那边会放各种的芥末、大蒜。我们看他们说这是黑暗，黑暗料理。看啊，这个怎么没有皮蛋？是可以有的人就是加，哦，有人加，想加就加，他都是另外带的啊。那啥了，凉要浇那个，真好看。好看也好吃，不是好看的，你尝一口看好。黑暗料理。微信收款14元。这就是随意掰吗？啊，这个是随意掰，它这个跟那个羊肉泡那个不一样。哦，羊那个肉泡要掰的小一点，这个掰大一点。
边吃。应该可以说顺着边扒着吃。嗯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它那个调料是有一层一层的。哦，就能吃出来不同。对它，你要是不搅的话，顺边搅边吃的话，它有芥末、大蒜，就是酸呛、麻辣味、各味儿都有。哦。如果你要搅的话，就混在一起混在一起的就成了混合味儿了，一个味儿了，尝不出来，特别的那种味道。改造它，拿咸是啥本来？太太的，可能家长的就这样呀，不会的，但是这能吃不？能啊，大的20，小的10块。这咋卖的？10块20，那是啥呀？10块20。那个是鸭白。150，我少菜一点。这个好些了，我想比较大。要不要？人家是这个，你看上了，你两个出来了，手里放着1块多，大小多两个，这样一出来不好了，要买，没出来。等你。跑到味儿。啊，你这看这个东西刮不掉不好。这。要不要？它都不飞走吗？哦，不飞走。哎呀，也飞了。这两种不一样吗？啊，对，这个是有糖的，那个是不含糖的啊。10块钱5个再加点鸡，1块钱就是给6个。咱回去还有开关的，看见了吗？行行行。9块买的到账，2家、3家、4家、5家的话。随即收款5元。拿5块钱的。要凉的。
老板？几个？打5个吧。直接装进去啊！还有10年不投10年，看看电视放的是不是有？看看陕西卫视打的广告是不是个财神？给你看看来，看电视放的是不是有？来，师傅给你看看是不是有？来。然后318。免费试用，有鼻子。打电话我可以给你送啊，你再要一碗吗？我也要一碗。这有大的，这个是燃乎的。燃乎，这一般是熬多长时间？这个熬15分钟，这个熬25分钟。看那要熬15分钟的吗？25分钟的呢？10块钱啊。来2把10个，这个15分钟好不了，我给你报煤气费。10块5毛钱啊。报个电话，保证叫你满意。100元4包，才合25包，1包1斤半这么一锅的。啊，平时在永辉超市卖78一包，1002包的。现在厂家送一包，永辉超市补贴一包。25一包。对，筋头巴脑的、排骨的、牛肉的可以搭配来。有没有99红啊？是不是还都是这个证？老板拿一在这啊。在那儿，你这儿在那儿。是。谁吃个豆沙的，这个豆沙的。这把你看看来，哎，你这个多吃个豆沙。好。31件。啊，现在都便宜处理。对啊，可是吃钱了。你知道钱了没有？好多钱。能给你不给你，好一点。我不究竟，我看着究竟。这不究，这不是在这活着是心。每首都好。语言模式。这边歌曲都要9点，我一首要9点。比较外观美观圆润，光滑大光效果，代表幸福美满。全场5块5块啊，5块1条。快点子。不花钱，哎，5块5块啊！啊，亮粉，真正得亮。人也少了，咋回事？你像吗？你多些都是，你说嘛？那看我的啥？看见的。这叫啥嘛？你咋给他？现在9个都不给，我不给你。哦。受到点风寒、劳累过度。但是我是在家里抹了好多种药，好的中药都不行，非要用我的核武器膏，舒服、凉快、发热，有感觉，扎，5、4、3、2、1，受不了了，快啊！厉害的很，这个药叫红疗，直接到病灶。扎受不了就拿开，这个药非常厉害。好，起爆，点火。共产火锅的秘密武器，国内首创。然后一喷上去，那滚珠你一滚，就好了。稍有一贴，冲进了一抹，是吧？简单的很。你到屋里各种药，你不要到网上买药，现在网上买药都不行。中药店是来1、2、3啊，不动，1、2、3，心里一抖就好了。
给你贴膏药啊，给你免费贴，找个治找健康。有些病脱不好的，你像这个病还是要穿长久。我给你贴2张膏药，你放心。好了吗？马上好。马上好。啊，你说问我这个啊？哎呀，他这个药还很厉害，哇！这个药你直接到病灶，特别那个疼，感觉啊疼。又疼，火辣辣的，真的几秒钟呢，火辣辣的，真的对自己好一点，就啪一声就好了。一次搞不好还是买点药啊，要这30块钱药，没有30块钱吃不上劲，是吧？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好病，我找这村长吃个村长，来谁手，谁晃飘到，好，行了，成功了，几秒钟就搞好了。手不能动多了。微信收看15条。这下面的都是您自己做的吗？哦，那不个这个还不是谁做呀？哦，160的。哦，红多小碗160，两个100。哦。啊，你不要拿这个，20过来，爱哪个碎辣的。拿这个上这个还问？8块，这卖5块钱这一点了啊！拿个小块，拿这个3泉水做的嘛，你这拿这吃下火不改的，这个不添加任何东西嘛。消化器伤不好。